Hello，各位好，我是 Revision Lab 收诊所的阿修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如果你是第一次看我们影片，记得先点击下方红色订阅按钮，再打开旁边小铃铛，这样每次有新影片，你都会第一时间收到通知。也帮我按个赞，让 YouTube 知道你喜欢这种类型的内容。谢谢大家，我们现在正式开始。好，我们今天来聊一个可能有点惊悚，但你绝对必须知道的未来。你想象一下，在不久的将来，社会上1%的人居然掌握了99%的财富，这听起来是不是很像什么反乌托邦的科幻电影情节？但这不是电影，而是来自前 Google 台湾董事总经理简立峰博士的一个非常严肃的警告。他认为 AI 正在做一件很可怕的事，就是创造一个全新的物种，叫做超人类。而且这个转变发生的速度比我们任何人想象的都还要快。所以今天我们就要来好好的、深入的拆解这个未来的蓝图。这群超人类到底是谁？这个世界为什么会变成这样？以及最重要的，身为普通人的我们，该如何确保自己是站在那1% 的赢家圈，而不是成为被时代洪流淘汰掉的99% 呢OK， 我们直接切入整个讨论最核心也最震撼的一个概念。简立峰博士说 AI 正在制造超人类。这句话为什么这么重要？因为它彻底颠覆了我们过去对 AI 的想象。以前我们可能会觉得 AI 嘛，不就是个助理，一个小帮手，帮我们查查资料，写写 email， 对吧？但现在完全不是这么一回事，它已经进化成一个赋能者，一个超级放大器。你可以把它想象成一个24小时待命，脑袋里装着全世界所有知识的超级专家团队，随时听你插填。我举个更具体的例子，现在那些世界顶尖的城市设计大赛，最新的 AI 模型已经可以在几分钟之内解决掉那些全世界最聪明、最顶尖的工程师团队要花好几个小时，甚至一整天才能解开的复杂问题。这不是说 AI 是个比较厉害的计算机哦，不是的，这代表它在高度专业的领域已经展现出比人类更强的解决问题能力，甚至是创造性的逻辑。所以它真的不再只是一个工具，它是一个战力倍增器，正在创造一个生产力高到我们难以想象的全新物种。那当超人类出现之后，最直接、最残酷的冲击是什么？答案就在荧幕上这张图所显示的财富的急剧集中。简立峰博士的预测，说实话，真的让人听了有点毛骨悚然。在疫情之前，全球最富有的那1% 人口，大概掌握了全世界40% 的财富。疫情这几年，因为数位转型加速，这个数字爬升到了50%。你以为这已经很夸张了吗？还没完。AI 的出现将会把这个数字推到一个我们从来没想过的极致。也就是说，未来那1% 懂得善用 AI 的超人类，可能会掌握整个社会高达99% 的财富。这真的不是在危言耸听。我们看看现在正在发生的事。美国股市有所谓的7雄，就是那7家最大的科技巨头，他们的总市值加起来已经超过了整个中国或是整个欧洲一整年的 GDP。这代表什么？这代表一个企业的影响力已经大到可以跟一个国家平起平坐，甚至超越它。这就是我们这个时代正在发生的一场史无前例的财富大迁徙。所以关键问题来了，在这场巨大的财富重分配当中，你会站在鸿沟的哪一边？好，为了让大家更清楚地掌握这个巨大的变革，今天的分析会分成5个部分。首先，我们会深入探讨到底1% 超人类是谁，他们到底强在哪里。接着，我们会来看 AI 的5个进化阶段，从这里去理解这项技术的发展路径，以及它未来会有多强大。第三，我们会反过来聊聊 AI 的极限，也就是我们人类真正的优势到底在哪。第四，也是最重要的部分，我们会提供具体的生存策略，教你如何成为 AI 时代那个无法被取代的拍型人才。最后，我们会谈一个最关键、最容易犯的陷阱，如何避免大脑外包这个致命的诱惑。好，那我们就先来看看这些1% 的超人类到底是何方神圣。所以这些所谓的超人类到底是谁？他们有什么3头6臂吗？其实不是，他们就是你我身边那些资深的专业人士，可能是资深工程师、行销总监、财务分析师等等。差别在于，他们学会了如何驾驭 AI，让自己的生产力呈现100倍甚至1000倍的增长。
你想想看，当一个人可以做100个人的事，整个职场的游戏规则就等于被彻底改写了。这也意味着，过去我们对于资历、经验甚至专业的定义，都需要全部打掉重练了。接下来这一点超级重要，特别是对于刚毕业或是即将进入职场的年轻朋友，请你一定要仔细听。现在的职场出现了一个非常残酷的 M 型化对比。我们先看左边，是相对脆弱的职场新鲜人，你的知识主要来自哪里？来自学校，来自书本，对吧？但问题来了， AI 已经读完了世界上几乎所有的书，它拥有的书本知识比任何一个博士都还要多，这就让你的核心竞争力在一瞬间就被商品化、廉价化了。但我们再看看右边，是那些被 AI 赋能的资深工作者，他们真正的价值不是那些书本上的知识，而是多年累积下来的实战经验、判断力，还有那些很难写成文字的隐性知识，英文叫 tacit knowledge。这些宝贵的经验让他们懂得如何问出对的问题，也懂得如何判断 AI 给出的答案到底是高品质的洞见，还是看起来很漂亮的垃圾。甚至他们可以反过来指导 AI 把事情做得更好。这就造成了一个很现实的现象，像微软、Google 这些科技巨头，他们现在一边裁掉年资3年以下的员工，但同时却要用非常高的薪水大举招募8年以上经验的资深人才。这也让简立峰博士非常担忧，他认为现在刚毕业的这群年轻人，如果没有意识到这个危机，很可能会成为 AI 时代的失落的一代。对于刚起步的人来说，这真的是一个非常可怕的前景，不是吗？为了让大家更具体地感受这个变化，简立峰博士提出了一个非常震撼的比喻，在 AI 时代，80分才是新的及格分数。这什么意思？过去我们在学校或职场可能觉得做到60分、70分及格了，可以交叉了就好了，但现在完全不行了。为什么？因为任何一个知识型的工作，不管是写一份报告、做一份市场分析，还是一段程式码， AI 随便一手出，它产出的品质可能就是80分起跳。这就意味着，如果你现在的能力只能做到60分、70分的程度，那你的价值就非常非常容易被 AI 给取代。还堪用、还 OK 的时代已经过去了，你现在的竞争对手是一个起跳分数就是80分的 AI。所以你必须问自己一个很关键的问题：我那超越 AI 的独特的、不可取代的价值是什么？我能提供那剩下20分的什么东西？是更深刻的创意，是批判性的思考，还是人跟人之间温暖的沟通？因为平庸在 AI 时代已经不再是一个安全的选项了。好，讲完了 AI 带来的冲击，我们现在来看看背后驱动这一切的技术本身。为什么 AI 会带来这么大的改变？因为它不是一个静态的技术，它是在以我们难以想象的速度飞快的进化。所以我们必须理解它的进化路径，这样我们才能预测未来，并且找到自己的定位。根据 OpenAI 的创办人 Sam Altman 以及简立峰博士的整理， AI 的发展大概可以分为5个阶段。第一个阶段叫聊天，就是我们现在最熟悉的 ChatGPT， 它可以像朋友一样跟你对话。第二个阶段叫推理，它不只会聊天，还能帮你分析，给你建议，像一个聪明的顾问。目前我们正从第一阶段快速地迈向第二阶段。好，重点来了，第3个阶段叫做代理人，也就是 agent， 这是一个巨大无比的飞跃。现在的 AI 是一个顾问，他会研究完资料后告诉你，你可以订下午3点到高雄的高铁票哦。但未来的 agent AI 会是一个万能的执行秘书，你只要跟他说，帮我安排傍晚前到高雄，他就会自己去查时刻表，自己比较价格，用你的信用卡订票，把电子票券加到你的行事历，甚至顺便帮你叫好去高铁站的计程车，全部自动完成。你感觉到那个差别了吗？这个从给建议到直接执行的转变，将会彻底颠覆我们跟科技互动的方式。再往后，第4个阶段叫创新。AI 开始解决人类解决不了的科学难题，像是用 AI 发现新药、新材料。最后，第5个阶段是所有科技巨头的终极目标 AGI， 通用人工智慧。这时候的 AI 将拥有战略决策能力，像一个企业的 CEO， 甚至是一个国家的领导者。这也是为什么 AI 现在已经不是单纯的商业竞争，而是国家级战略的原因。
这样听起来 AI 好像无所不能，对吧？感觉就是要统治世界了。但其实，先别急着绝望，它有一个非常巨大而且非常有趣的弱点。只要你理解了这个弱点，你就会知道我们人类的价值到底在哪里，以及哪些工作在未来反而是最安全的。这就是所谓的 AI 悖论。所以，在一个 AI 可以写诗、可以写程式、可以做科学研究的世界里，到底有什么是它做不到的呢？这个问题的答案可能跟你想的完全不一样。它不是那些需要高深知识的工作，反而是我们觉得最基本、最理所当然的事情。这句话真的把 AI 的窍门讲得太好了。AI 拥有100万个博士的知识，但是他对物理世界的理解可能还不如一个2岁的小孩。为什么会这样？因为 AI 的知识全部都来自于数位资料，来自于网络上的文字和图片。它从来没有真正的活在我们这个有重力、有摩擦力、有温度的物理世界里面。它不知道水是湿的，火是烫的。它没有我们的眼、耳、鼻、舌、身，也就是所谓的具身认知 （embodied knowledge）。我们从婴儿时期透过触摸、感受、跌倒，跟这个世界互动所学到的一切 ，AI 完全没有。这个我们看似基本的常识，却是它最难以跨越的鸿沟。这个悖论最经典的例子就是 AI 牛顿 versus AI 水电工。Google 的前董事长就预测，一个能做出新科学发现，甚至拿到诺贝尔奖的 AI 牛顿，可能在5年之内就会出现。但是，一个能够真的到你家，灵活的在那个狭小潮湿的空间里修理你家漏水马桶的 AI 水电工机器人，20年内都不太可能出现。这听起来是不是很违反直觉？超高深的科学研究居然比修理马桶更容易被 AI 取代？但这就是关键。所有需要灵巧的双手，需要跟物理世界及时互动，需要在复杂而且不可预测的现场做出判断的工作，例如水电工、护理师、发型师、厨师，这些反而是 AI 最难取代的。因为这些技能不是靠读书学来的，而是靠常年累积的精炼和身体记忆。这也给了我们在规划职涯时一个非常重要的启示。好了，到目前为止，我们了解了威胁，也看到了机会。接下来就是最重要的部分。那我们个人到底该怎么办？面对这么巨大的变革，我们该如何调整自己，才能成为那1%的赢家，而不是被淘汰的99%？接下来就是你的 AI 时代生存指南。在过去的网络时代，我们很流行讲梯形人才，也就是你有广泛的知识，再加上一个非常深的专业。但在 AI 时代，光靠一只脚可能已经站不稳了。为什么？因为任何单一狭窄的专业领域 ，AI 学习和精通的速度都可能比人类快得多，这就让你的单一专业变得很脆弱，很容易被取代。所以，简立峰博士建议，你需要进化成拍型人才。拍就是圆周率的那个符号，你看它有一根横杠和2条腿，这代表你除了要有广泛的知识基础之外，还必须建立起2个深度的专业领域，让你可以用2条腿稳稳地站在地上。那我们要怎么打造自己的拍呢？首先是上面那根横杠，它代表你的知识广度。简立峰博士特别强调，在 AI 时代，广度比深度更重要。为什么？因为任何单一领域的深度知识，你很难比得过 AI， 但广泛的跨领域尝试可以帮助你提出更有价值的问题，并且整合 AI 给你的各种答案，看到别人看不到的全局。接着是下面那2条腿，也就是你的2个专业。这2个专业最好是相邻的，可以互相支援，产生加成效果。举例来说，如果你是工程师，你的第2条腿可以是产品管理，这让你比纯粹的工程师更有商业头脑，更有价值。或者，如果你是行销专家，你的第2条腿可以是数据分析，这让你不但会做行销活动，还懂得用数据去证明成效，去优化策略。你的目标就是成为那个能够在这2个专业领域之间建立桥梁，看见别人看不到的连结，解决那种复杂的跨领域问题的人。这种整合能力才是 AI 在短期之内完全无法取代的。
不管你是梯形、拍形还是什么形状的人才，所有技能的核心其实都指向同一件事：学会问一个好问题。这是在 AI 时代最重要的单一技能，没有之一。因为 AI 就像一个无所不知的精灵，但你需要正确的咒语才能驱动它。这个咒语就是你的问题，你的 prompt。一个坏问题可能是，帮我写一个行销文案，得到的东西可能就很普通。但一个好问题会是，请你扮演一位资深的社群行销专家，针对台湾25到35岁对健身有兴趣的女性，写3篇 IG 贴文的文案，目标是推广我们新上市的高蛋白奶昔。文案风格要活泼有趣，并且包含一个明确的 CTA， 引导他们点击链接购买。你看，这个差别很大吧？其实你甚至可以直接问 AI 本身，我要如何问你一个好问题？它会教你，你需要提供足够的背景资讯，清楚描述你的目标，并且在互动中不断引导和追问。这整个过程其实就是在训练你定义问题以及批判性思考的能力。好了，我们终于来到最后一个，也是我个人认为最关键的一个挑战。当我们手上握有 AI 这么强大的工具时，有一个巨大的诱惑和陷阱，是我们必须要时刻警惕的。这句话点出了核心，真正的价值在于创造的过程，而不只是最后的产出。什么是大脑外包？很简单，就是当老板或老师给你一份报告，你连想都没想，就直接把题目丢给 AI， 叫它帮你写完。你虽然在5分钟之内得到了一份看起来很完美的报告，但你跳过了整个思考、整理、架构、挣扎的过程。而这个过程，恰恰是我们人类学习和成长最精华的部分。你把这个过程外包给 AI， 就等于是把自己的大脑训练机会给外包了。一个没有经验的工程师，如果这1年都靠 AI 写程式，1年后他的能力可能完全没有长进。同样的，一个行销企划，如果总是让 AI 帮他想策略，那他自己策略思考的能力就会慢慢萎缩。所以，正确的使用方式应该是先自己思考，自己动手做，完成一个60分的初稿后，再请 AI 扮演一个批判性的角色，帮你优化，给你建议，把它变成90分。这样你既享受了 AI 的效率，也没有放弃自己大脑成长的机会。永远要记得把 AI 当成你的合作伙伴，而不是你思考的替代品。好，我们总结一下今天的重点。第一， AI 正在创造一个超人类阶级，社会财富可能会加速向顶端的1% 集中，这是一个我们无法回避的残酷现实。第二， AI 虽然强大，但它有具身认知的罩门，也就是对物理世界的无知，这也指出了人类在动手实作的领域仍然有不可取代的价值。第三，面对未来，我们的生存策略是成为拥有2项专业的拍型人才，并且把问好问题这件事当成最重要的核心技能来培养。最后也是最重要的，要善用 AI， 但绝对不要大脑外包，因为思考的过程本身才是我们最珍贵的资产。所以，就像我们今天看到的，在这个新的时代，80分才是新的及格线。而这也留给我们每个人最后一个问题：你准备好及格了吗？今天的内容就到这边。如果你觉得这集有帮助，记得马上点赞加订阅，加开启小铃铛。我们正在冲订阅，需要你的支持。我是阿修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